听听，就知道来人了，这个是给你们拿好吃的来了。大家好，我大姚。忙活了几天啊，咱山上的桃子成熟的都已经摘完了。大家拍的该发的咱们已经发出去了，就咱们喘口气歇歇了。从早一大早忙到二半夜，现在这是能舒服气儿了。就是今天呢，咱又把咱单独挑出来的那些桃子拿过来了，拿到小院来给咱们小院的狗狗吃，就是那些被鸟吃了一小部分，倒吃了一小部分的，还有就是上面住了一个小虫呢。但是这一个桃子上绝大部分是好的，你说你就因为鸟吃了这点儿，虫子吃了这点儿，单扔了吧，可惜真是。你看咱们当时在山上摘住一看这样的桃子，能吃的我们自己都吃了，不能扔，把就拿小院来了。那么多天了也没给他们吃了，给他们解解馋，回头给他们洗干净的弄出来，把桃核给剔出来，然后给他们切切分分，给这些小家伙吃，也解解馋。带着那山上那几个小家伙，单独的你给他们吃，他们不一定吃。对，拿到小院来都开始当好东西了，都搁这墙上。是，谢谢，谢谢吧。这我都可没有精神了，都。那没事，一会儿弄，一会儿洗洗，跟拿盆洗洗。给几个小家伙，跟那些小家伙我们分分。要不然拿个椅子，你躺会儿，歇歇。躺会儿就睡着了，一会儿又。眯弄会儿，眯弄会儿呗。别吃这虫子啊！咱摘的这有里边都有虫，虫子严选。没有盆啊？都给他们撕上了，你看那外边一个盆没有。那是你捣工的时候。夏天，这可是你给我泡的吧，夏天。啊，那大姚哥哥好不容易铺上的，那你又搁这来闹不回了。哎，行，夏天，他又开始搁这来刨坑。夏天对坑感兴趣了。现在那个吹电费了，咱箱子昨天也给你铺上了。昨天铺的。完了，准备好了啊，走。
吃吧。八哥问你看到我都不好意思吃。对，他不敢。你都没有吃好了，那刚才给他不吃，帮我吃吧。俺知道了，搁外边给我们备一份。咱有一个新的，拿到一个新的，但是先不吃，先吃这个吧。这个玩意有点坏了，吃完这个坏了，咱换新的。这还行，这还行，但是上面是裂口了，成本很多了。Let me get you on your feet.Arizona garden with my little cactus flower. Let the day slip away in the golden hour. We've got nothing but time and music. 好玩吧，大大？好玩吧，大大？啊？小金宝也想进一下，哎呦！我这不是我给吃的哈，他自己钻。他子杯子自己不知道搁哪弄。他刚才自己在杯里边玩的。行，那就打滚的。主播，我都躲不过去了。你看小金宝自己嘴差不的，这到里边两块自己给自己洗脸的，你看弄的全是湿哒哒的。My hand. Oh, Arizona gardens in the afternoon. No matter what happens, it's me and you, baby. Nothing but time and music and a sweet cool drink on our feet. I'll be beside you.Step of the way, right here beside you. Every step of the way, every step of the way.